现在全球有70%的先进国家，只要有物理治疗师的执照，就能够执行物理治疗的医疗业务。而反观目前在台湾的物理治疗师，即便考上了国考，拿到了执照，到现在20多年了，也必须透过医师的诊断照会医嘱，才能够执行物理治疗相关的业务。不过，对台湾的物理治疗师来说，其实这是一个枷锁，所以我希望他的右脚可以再往后摆，用力维持住之后，然后往后摆，好，身体不要晃，然后再回去，好，休息。今年67岁吕先生过去因为长期打高尔夫球，导致右边腰椎酸痛，经由医师诊断为下背痛，之后还是要交由物理治疗师进行动作评估，决定治疗目标与方法。我刚刚做了这个侧身啊夹脚，啊，他就训练我做。那这样子之后，我这些这个原本忘记那些这个左脚这个重心的，他的那个筋的使用力，就感觉做的好像比较正确。那下颌肌少会导致他右边的腰的那个关节压力太大。核心的部位就是骨盆的这个偏移的动作减少。物理治疗师利用悬吊让身体有支撑点，刺激肌肉收缩，诱发髋关节内收肌以及腹斜肌，达到减少骨盆位移。个案吕先生只要每次打高尔夫球就会让他不舒服，必须透过物理治疗师来解决这问题，前提先由医师开具诊断照会医嘱才能进行。我觉得医生的疾病诊断是他们的范畴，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也不会有任何的医疗专业可以去侵犯他们的业务。但是物理治疗本身的业务在台湾的法律上来说是完全不受尊重的，因为它就是所有的物理治疗执行任何业务都需要医师的诊断照会医嘱，这是很奇怪的事情。就是你放诸世界来说，没有一个国家是这样定的。我们如果直接对他就是有一些处置的话，我们没有拿到那个诊断，其实我们是会有2年的刑期。对，那这个部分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枷锁，因为我们觉得我们可以对社会付出很多啊。物理治疗最专业的价值就在于让人生活品质最佳化，而服务的对象不只是病人，也包含了预防医学的概念。泰国啊，新加坡，他们其实都让物理治疗师能够提早好来服务所谓的民众，而不是病人，而不是等到生病之后。所以如果今天我们的物理治疗师法没有去修正的话，可能呢大部分的人都还是把我们当作是有疾病的人才需要物理治疗。物理治疗师本身对于动作模式的评估，当一个病人来，我们所重视的并不是因为他生病了来找我们。物理治疗在国际上已延伸至医疗前端，目的让人提升生活品质，期盼松绑目前物理治疗师法中过时限制，给予物理治疗师较大服务权限，兼顾民众健康维护及个别需求。 TVBS 新闻陈如环、李伟华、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